屏东科技大学的保育类野生动物收容中心所收容的动物有1450只，但是因为政府补助的经费救水，不得不这其中有13只，希望外界会当来认养。其中这个西虎阿彪的身世上悲惨，其实这每一只动物命运拢真坎坷，需要大家伸出援手。 这只是西雅虎交配所生阿彪，特别满交配啊！因为当初台南抓王龙潮违法护港的非洲西雅虎的孟加拉虎交配生3只西虎，其中2只死去，只剩阿彪被送到滨科大收容中心照顾。但是先天性基因缺陷两骨变形，予伊注定痛苦一生，使人唔甘。即马收容中心面临经费补助救水，开放认养，真侪民众拢有意愿。 可能政府的预算啊，跟政府的财政的状况不好，那我们大概在10年前开始，我们的预算就开始减少，是一个很大的负担。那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也很希望有社会力能够加入了。滨科大收容中心是伫1993年成立的，动物的数量对2009年911只，到即卖2019年增加到1450只。 10当前，一当的经费是3、4千万，但是即马救水到2000万左右。为了维持更较好的收容品质，决定为动物发起认养。在认养的计划内面，捐款的民众会使有免费入园参观一次的福利，希望民众会当发挥爱心。